我试一下，他觉得不，还是换你电，要吧？啊，好，那就开始了，好，开始。好，那GV的各位大家好，那我是坤主 ，HackMD 的坤主，好，那今天要讲的是HackMD的 UI U 差改善案，好，因为今天花大部分时间在跟各位说第一件。 然后还有就是理解，麻瓜跟不是，就是麻瓜之间使用的行为的差异这样子，所以就是接下来讲的内容可能就是都是文字这样子而已，所以请见谅。不过我是学到了蛮多了，对。好，第一个就是不懂的是会害怕。耶！这个是我有点使用，也就是我一把那个剑打开，说可是黑色的。 黑色怎么了？黑色对眼睛很好嘛，没有光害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就是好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有一个白色的，就是其实因为有人就是夏天的时候，因为光很强，滑鼠会看不到，所以我有做白色界面。那切成白色界面怎么样？他说那看起来就像记事本。好吧，那所以我就想说那怎么办呢？好吧，所以问题可能不在工具，问题是人，就是他如果看到黑色东西就觉得说，啊，这是给城市的用，不是给我，因为我不是城市人。好。 我觉得要消弭这个观念，不是这样子。对，黑色只是为了保护你的行为。然后他可以很轻易的看出颜色上的差异，而不用就是用一些很奇怪的标记让你知道那个东西不一样。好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是不是应该做一个教学模式？就是如果你不懂的话，这边有按钮叫做 tutorial。按进去以后，它就会像你第一次打电动的时候，它会跟你讲说这边可以干嘛，这边可以干嘛。所以我会教你说，你现在打这个叫做标题。好，那你打出来了就说你好棒。 然后我们下一步这样子，一步一步的去把这个平台使用法跟 Markdown 这东西教完，最好是能够做到，就是像我在旁边跟你讲这个东西该怎么用比较好。如果能够做到这样的话，是不是能够改善这个问题？这是我想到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这个是，就是要改善一下字会太小。好，然后就是想要改善一下首页上的这个体验部分，就是它可能上面有两个选项，现在只有两个已经很少了。 那我想说，如果它能够不要就不要，然后来减少重复，你就可能例如说，就是新增笔记有两次出现两次，会让人家不知道说这两个什么不一样。或许就是其实是一样功能，但我的意思它就是一样啊。那我是不是干脆拿掉，就要一个就好了？然后还有加强文字的描述性，就是说，这个已经被讲过很多次了，反正简单就是我现在网站的这个副标题叫做 Real Time Collaboration Notes on all platforms。 那我还有 Markdown， 对，那所以可能给人看到 Real Time， 他还是不知道什么是 Real Time， 什么是即时，到底有多即时？好 ，Collaboration Tool， 这 Collaboration Tool 你只有 郭大哥有用过才知道什么是 Collaboration， 什么是协作还不知道。好 ，Markdown 他更疑惑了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好，然后最后才讲到 OPPLATFORM， 他可能知道 OPPLATFORM， 因为他有手机跟电脑。好，所以如果我能够把这些东西切开描述，就是有个 section 这边讲说，好 ，Real Time 指的是什么是 Real Time。好，那 Collaboration 是你跟你的 team。 一起去合作，好，那最后 Markdown 是说这是一个很统一、很通用的格式，最后才是可以跨平台，就是手机就可以用。如果把它分开讲，是不是能够更有描述性？然后直接显示功能特点，就是类似的意思。好，然后清楚显示使用者登录状态，这件事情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HackMD 的话没有规定你一定要登录才能用。如果你是在登出的话，你建立的笔记跟你修改都是匿名的，对，这是我想保留的一个很重要的功能。 所以，但是使用者可能会发现说，哦，我其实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登录，因为我不会直接显示你要按一下。可能很多人连知道那个可以按一下都不知道，所以我不如就直接把你的 avatar 就是你的头像直接显示在上面，那或许大家就知道说，哦，我现在登录了，所以我现在做的事情每一步都会被记录下来。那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，就是要去改善的。然后来这个是就是提醒，看，我应该这样称呼可以吗？好，叫他在 Slack 上面跟我描述，就是我们如果能够把笔记大致分类说我们。 造访过拥有的、编辑过的，或是我们把它拼起来的，然后还有一些就资料夹收集部分，可能要做上去。然后还有封存删除，现在是没有这功能的，但或许我们可以做这件事情，就是把笔记封存起来，然后封存以后才可以删除。然后还有就是这点重要，就是我们可以在笔记上留言或是一些学习建议。然后还有许愿签吧。好，那大概就是这样。如果这个报告完之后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直接再来找我，是很希望听到大家的声音。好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 这些功能今天都做完了，对不对？啊？
Yeah.